Hello， 大家，我们到三亚了。我每次来海南都真的特别特别开心，因为这边天气又很好，海鲜也很好吃。其实这两天也没有特别多的安排，就是想过来这边，去森林走一走，出出海，放松一下。在亚龙湾森林公园，这里好漂亮啊，过来走一走，空气也很好。我们买了一个椰子冻，我每次来三亚都要吃椰子冻，这是我最喜欢吃的东西。它就是很像那种果冻，但是是椰子味的。这里有鸵鸟，买了一些东西喂他们，成功收获了一只。这是乳鸽吗？还是鸽子？白鸽。走啦，没啦。我们现在要过一个索桥，好像还蛮长的，也很高，应该挺安全的吧？只是会晃一晃而已。也没有那么恐怖，还蛮好看的。我平时是会恐高的人，但是其实还好，只是有一点点晃，不往下看其实还可以。我感觉这话我说的好心虚啊。我们今天呢要出海出去玩一个尾波冲浪。有一个小姐姐在 Instagram 上面私信我说，她在这里的一个俱乐部里面当教练，所以她今天带我们出海。啊，好激动啊！其实我还有点怕怕的，我没有冲过浪，但是一直都很想尝试。你在这边做教练吗？对，就是我是在加拿大上学，然后疫情的话回不去，上两个膝盖，然后上不长。这边的话，我们冲上你的第四点，去深水区，非常的游上来。手在拉伸，对，对，都一样。脚杆扣上去，然后眼睛看那边，屁股朝你脚后跟，倒刺。板扣住，板扣住，板扣住啊，板扣住。加油加油！保持这个姿势，不要怕，不要怕。对，走。还好啊，不要叫，你刚又叫我，然后又喝水。还有蹲着，一直蹲着。这边真的没有赢吗？没有，放心。